未来是朝的西北西的方向移动，然后如果预计它的一个路径以及强度、速度没有太大的变化的话，在明天上午的时候，台湾的本岛就有机会脱离它的暴风圈。目前它的一个海上的一个警报的范围是位在台湾的东南部海面、台湾海峡以及巴士海峡跟东沙岛海面。而至于在陆警的范围，目前是台东、屏东以及高雄3个县市。另外，花莲县虽然是没有在它的一个台风的暴风圈范围，但是预计它未来的一个降雨的累积会来到超大豪雨的标准，所以花莲县是列在降雨的一个警报范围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降雨的一个部分。那在今天的一个累积雨量，主要就是受到台风中心逐渐的通过巴士海峡，它本身以及它外围环流的影响，持续的为台湾的一个东半侧以及西半部的高山带来持续性的降雨。那在今天累积到目前为止，其实在宜兰、花莲以及像是桃园山区、新北市以及南投的山区，都有带来超过150毫米的一个雨量。另外在台东地区，今日的累积雨量也已经超过100毫米，目前的一个降雨还在持续的累积中。那至于在未来的一个降雨部分，可以看到是明天其实持续的，还是在台湾的一个东半侧一带会有比较明显的一个雨势。那其中在花莲、台东地区以及宜兰的山区是降雨最为明显的地方，尤其是在花莲跟台东的山区，要留意累积的雨量有机会来到超大豪雨的标准。那明天白天大致是这样的一个雨势，而到了晚上其实还是一个比较偏大的一个情形哦。整体上来说，就是比较偏向在整个东半侧一带雨势是比较明显。另外在南部地区也是要留意会有局部的一个阵雨的一个情况。那降雨要较为缓和的时间，预估会是到了周3的一个白天，随着台风比较远离哦，那整体的降雨才会逐渐的趋缓。不过要留意就是在周3之后，周3这一天在台湾还是受到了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在花莲、台东以及恒春半岛还是要留意会有局部大雨或是豪雨发生的一个几率。